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鱼喵的疯狂。这里是我以前创作的小说频道，可能写得很烂，但是都是我的回忆与心血。很高兴大家来到这里听我的大风起兮云飞扬有声小说漫画故事书。第一章，冻结的花语，第二节。不知道过了多久，我从黑暗中渐渐苏醒。早上醒来第一件事便是帮头发整形。我花了时间，终于完成了刺猬头，只是现在却被大雨逐渐融化。他告诉我，再坚硬的东西永远会有微弱不堪的时刻，若不是发胶将它巩固，也不可能如此顽强。它只不过又再次回到原形罢了。我到现在才懂，是我自己武装自己，原来真正的自己是这么的外强中干。我跑到哪了？我不知道，我只知道好快好快，但奔驰再快也比不上脑中的回忆。它正风驰电掣地在脑海中打转，撞得我好痛好痛，好像有人拿着长鞭鞭笞着我，撕裂心灵的痛楚，任谁也无法体会。人潮似乎随着风递增，似乎在忙着找路，找回家的路，而我却在找下一步。这一步踏上了车站第一格阶梯，而人们就像洪水，从上而下想要冲垮我，阻止我再登一步。我使力抬上沉重的自己，感觉过了好久，我的双脚才驻足于最高层。低头望着失落的自己，脚步却错乱，迷失了脚步，怀疑着每一道方向，竟然不知道下一步该往哪冒险一回，是犹豫还是进退狼狈。我坐在塑胶椅上发呆，表情呆滞，内心却被无尽的焦虑和不安所充斥。看着售票口，手伸进口袋寻找着欲望，已经忘了欲望无法胜过现实。我身上的盘缠真的只剩下几十块。刚才那个急性的我居然忘了带任何东西，连存钱筒中最重要的财宝都忘记了。即使只有几百块，但是现在我手上只剩下今天的零钱，真的不知道这几十块能做什么。唉，算了，先买个最便宜的车票上路吧，其他的以后再说。于是我把20元塞进去，随意按了一个可以到达的地方，连我自己都不知道我按了什么。明明是车站，光线却很幽暗。进入月台才知道大雨也会歇息，不知站在第几月台，恍神地望着对面一排树。风吹兮枝摇曳，暗夜愁几时合。在跳舞吗？想跟我吗？陪我独孤九消愁，还是向我诉怜呢？或许凉风磕我骨，但却不及这些久意无足而望断天涯的树儿。他们身上的桎梏比我还紧，还紧。火车的鸣笛比平常悲凄，却比不上阴风怒号。光线射入我的眼帘，随后错影洒过眼前，片片蝶影划入我心，经过内心磨蚀，或许感动，它终于停了。是自强号。我头望望，想寻寻开往哪里，众人却一再阻挡我，分明想跟我作对。那算了，随便了，就这样上车了。我一向就是这么没有耐性，座位几乎溢满，却被我看到空隙，我赶紧来插空，坐下放松疲惫的自己。
好想哭。手机被我抛在家里，肯定比我还要难过。火车启动，心灵撼动。我真的得告别我的家乡吗？明知棋手无悔大丈夫，却观景多与非君子。脑袋就是装太多了，害憧憬不断涌出来。与同学、老师的不告而别，正在扎入我的心扉。我好像对不起他们，也对不起家人，也不是对不起，而是不舍得。我的导师是国文老师，同学都不喜欢她，一位窈窕淑女，却喜欢拖我们下课。很多次都等到下堂课的上课钟声响起，她才放我们走。模式总让人憎恨，许多事情都到分别的瞬间才肯出现。回想起同学对她的絮絮叨叨，好玩却难忘，难忘老师的认真与努力。在火车驶出的那一刻，王彻宇的心情无比复杂，泪水在眼眶中打转。他感到内心的挣扎和纠结。离开家乡意味着要面对未知的挑战和陌生的环境，这种不确定性让他感到恐惧和不安。但与此同时，他也感受到了一股前行的力量，一种探索未知的渴望在心中涌现。或许这是他追寻未知的第一步，尽管路途漫长，他仍然怀抱着希望和勇气。王彻宇望着窗外，家乡的风景渐行渐远，心中涌动着无法言喻的情感。他想起了有暴力倾向的父亲，若不是王彻宇他逃出门，现在很有可能已经被打得不成人形。或许正是他父亲的影响，让他下定决心离家出走，即便面对困难和挑战，他也愿意勇敢地向前迈进。今天就相当于毕业，我无法让别人期待我什么了。抽搐的脸加上泪水，等于哭泣，等于放弃，等于思念。咦，王彻宇，你怎么在这？他坐在我后头，用左手扳开我的肩膀，想确认我的脸是不是真的。我们都坐在靠近走道的地方，他是我们班的同学，我跟他很熟。他总是当垫底，在班上每次都考最后一名，但是他不曾埋怨，总是很乐观，很活泼，很幽默，是全班的开心果。人不但长得可爱，说笑话的功力更是一流。身为女生却能如此开放，已经可以算是稀少动物之一了。她就叫做李燕英。这么晚了，你怎么还在这里啊？她满脸疑惑地看着我。你哭了？李燕英突然大吼，全车厢的人们都将目光移到这里，真的有够丢脸的。神经病，没事干嘛哭啊？是刚刚外面的雨水啊！我赶紧收回惊愕羞赧的自己，为自己辩护。哦，好啦，随便。可是你干嘛穿着校服啊？他一说，我才记起忘记的事，身上是白制服，下面是黑裤，只是我竟然穿拖鞋，也太丢脸了吧！我将眼睛转移他的视线，并道：没有什么啦，就忘记而已啊，呵呵。我拿笑容维护丢脸的形象，傻乎的样子连我自己都觉得虚假。李燕英从上到下把我重新扫描了一遍，好像把我当作囚犯似的，嘴巴嘟成一线，看起来就像包青天在审问罪犯，事情就快要揭发了。我赶紧反问：那你呢？你打算去哪里啊？
我知道我装得很好，因为李燕英的眼睛告诉我，我很自然。他跟我们准备到南部住几天。这声音不是李燕英的声音，是她左手边一个中年妇人发出来的声音，很温柔，却带点沙哑。跟燕英如新音出谷般又带点高亮的声音相比，很容易辨别不同。好像突然出现一个惊叹号在燕英头上，猛然击落下来。惊叹号是金属做的吧？话语高昂，带有回音般从燕英口中旋转出来。啊，忘记跟你介绍了，这是我妈妈。我赶紧向她点头，阿姨好。因为我差点来不及反应。啊，你好。她妈妈很有礼貌地回我了一个头，虽然有点胖，却胖得很好看，是福气的表征，而臃肿被红色连身服带出了和蔼以及祝福。只是明天不是要上课吗？不晓得他们要去多久，而这件事我竟然不知道，被隐瞒的感觉果然不好受啊。今天上课上了一天，也没有听他提起啊。你怎么没有跟大家说啊？我将眼珠滚到他的面前，与之平行，并把头向左倾了一下，表示问号出现在我右方。这是因为他将头低了下来，不敢看我，这分明是事有蹊跷。我这好奇心重的家伙，总是庸人自扰。下一站基隆马上就要到了，请准备下车。通往花莲的旅客，请在此站换车，谢谢。下一站基隆马上就要到了，后一站基隆马上就要到啊，请准备落车。这是车上的广播。对不起，我们要换车喽，拜拜。下次有看到你的话，我再跟你讲笑话哦。这个超级爆笑的笑话，可花了我好多天不眠不休才想出来的耶。来不及了，门快关了，再见。燕英说完跟我挥挥手，然后跑向下面在等她的母亲。看到他们会合的温情，我的心中又开始淌血。为什么这个场景不曾发生在我身上呢？我妈整天忙着工作，根本不曾理会过我，而在家天天打牌赌博的爸爸，不念他就已经很不错了，他还没事向我念一些人生大道理，他有什么资格啊？身为独生子真的很悲哀，悲哀不是就是孤独，没兄弟姐妹的形单影只是我，现在失去父母的也是我。虽然刚刚我听到的是李燕英开朗的笑声，但对于细腻分辨事理的我，早就发现了一些症结。他故意转移话题到笑话，但是前面说下次有看到你的话，我可是听得一清二楚。他在暗示再也见不到我吗？还是我多疑了？向左看窗，是无边的黑暗，不断延伸着，好像突破了那扇窗，在我眼前打转，猛然冲入了眼眶，蒙蔽了我的视线。是因为我太虚弱，太消沉，所以才会找上我，催眠这只被鞭刑中的我吗？太痛了，痛了多久？不知道，因为根本不知道我被麻痹了多久，黑暗又包裹着我多久了。这条火车的路怎么这么长，这么长？
就在我迷茫之际，往我过去的随身硬碟随之一看，发现我过去其实也做了很多的文字作品。我国中、高中、大学其实都有在写小说，虽然有时候写的多或少，但是也完成了蛮多的作品。像是《星之钥》这个奇幻故事，一个章节差不多就有6000到1万个字，所以一本书一集差不多就10章，就有6万到10万个字。你看我写了4集，奇幻小说我写了4集，虽然第4集之后就没有写完。那我也有写了一些像是校园爱情小说之类的，也是写了1本，而且我记得我还有送去出版社审稿，虽然最后没有完成，但每一部其实都是我的回忆啊。看一下，第1集的第1章就有8000多个字。我以前写小说是因为当时校园小说就是在学校偷看小说的这个行为是很盛行的，在当时很多人都会去小说店借一些小说，在学校或在课堂上偷看。那其实这都是过去的回忆，现在小说商或出版社很多都知道纸本的小说已经不会再有很多人看，现在都是走网络或者是线上或有声小说。如果有机会的话，我会转成有声小说给大家看。你可以看到像这个《星之钥》，我最后的更新时间，你看就知道，在2011年、2013年，对不对？大风起，细雨飞扬，我这部作品也是在2011年。这个2011年应该是我最后备份到随身硬碟的时间，并不是创作时间。我创作时间绝对是2009、2010、2010，一定是。我记得当时大概写了1-2年有，大学也写了一阵子，所以这些作品其实在我心里跟眼里，我现在看到都是充满回忆。如果有机会，一定会把它们呈现给观众。那就算没有点阅率，没有人要看，它都是在我人生中自己亲自写的、亲自写出来的心血。